噼里咔噼里啦啦，我是第四届台湾长笛嘉年华最强日课导师尤瑞琳。长笛日课大这个课程，顾名思义就是每天都要做的事情。我们每天都要做2个小时的练习，所以呢，大家如果来报名这个课程，我们就可以每一天都是我来陪你练，或者我告诉你怎么练。而且我会针对我们最后要演出的曲目呢，会找一些你需要加强的片段啊，或者是你想要提升的一些技巧，我们都会针对这个部分做个别的设计，或者大家一起来合作，一起来帮忙彼此提升自己的进度这样。所以呢，日课这个精神其实就是每天每天的持续，所以不只是在营队里面我们要这样子做，其实结束之后你每天在家里还是可以有这样持续的练习的话，一定会有很棒的效果。 Keep rooting and lie on， 我们在第4届台湾长笛嘉年华不见不散哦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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